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健康一帖。今天我想和大家谈一个常常被忽略，但一旦出问题却会彻底改变人生的器官。他平常沉默，从不抱怨，即便承受了多年累积的压力，也不太会主动示警。等到你突然觉得腰酸，觉得人怎么老是累累的，或者发现自己的脚、脸开始浮肿时，往往代表问题已经发展到不容忽视的地步了。很多人等到真的走进诊间，才知道自己的肾脏早就默默地承受超过70%以上的损伤，甚至只剩最后一点功能在撑。在正式开始之前，请您先帮我一个小忙。如果您关心自己的健康，也希望家中长辈能安稳生活，或是自己不想在未来因为肾脏问题频繁跑医院，请帮我们按个赞，或在留言区打上肾脏健康。这个小小的动作不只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也可能让更多人因此看到这些重要的资讯，少走很多冤枉路。今天的内容我会用清楚易懂的方式带您了解肾脏到底在身体里扮演什么角色，为什么它这么容易被忽视，又为什么肾脏坏掉的速度比多数人想象还快。我也会在后面跟大家谈3种经过科学证实对肾脏有非常明确帮助的水果，并告诉您要怎么正确运用它们，让肾脏能重新找回活力。肾脏到底有多重要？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座20小时不停运转的人体净水系统。每天有将近200加仑的血液需要通过这座工厂，废物、毒素、多余的水分都靠它处理，再重新把干净的血液送回全身。除了净化血液之外，它还负责调控血压，维持电解质平衡，甚至透过荷尔蒙刺激骨髓制造红血球。所以肾脏若是一步步受损，身体几乎所有系统都会跟着出现问题。那么肾脏是怎么在不知不觉中坏掉的？其实原因就隐藏在每天的生活里。太咸的食物会增加血压，使肾脏长期承受高负担。太甜的饮料或手摇杯会伤害肾脏微血管。止痛药更是很多人不知道的肾脏杀手，尤其是非类固醇抗发炎药，长期使用会让肾脏过滤能力越来越弱。还有现代人最常忽视的就是喝水量不够。当身体长时间缺水，肾脏处理废物就会更吃力，结晶沉淀的风险也会增加。讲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有点害怕，甚至会问：那我是不是一定会肾脏出问题？答案是否定的。肾脏虽然脆弱，但只要掌握正确方法，大自然早就为我们准备了一些非常强大的助力。科学研究已经证明，有几种看起来普普通通的水果，却能从不同层面支援肾脏功能。这不是偏方，而是有研究数据支持的天然工具。接下来的内容我会带大家一一深入了解。在介绍水果之前，我必须先提醒大家，以下分享的方式适合肾脏健康或仅有早期风险的人。如果你已经有中度或重度肾脏疾病，一定要先询问主治医师，再来调整饮食。每个人的肾脏状况不同，不适合一体适用，这点一定要记清楚。接着我们来谈第一种对肾脏特别有益的小水果——蔓越莓。许多人知道它对女性泌尿道保健有帮助，但其实蔓越莓的影响远超过膀胱。它对整个泌尿系统都提供强力的保护。肾脏很多问题的开端，往往来自上行性尿路感染。简单说，就是细菌从尿道往上爬，先感染膀胱，再一路往上造成肾盂肾炎，反复发作后就会对肾脏造成永久性伤害。蔓越莓的关键在于其中的特殊成分原花青素，它能让细菌不容易附着在尿道与膀胱的黏膜上，好像在表面刷上一层光滑的保护膜。细菌想站也站不住，只能跟着尿液一起被排掉。另外，原花青素还能破坏细菌的菌毛，那是细菌抓住细胞的方式。一旦失去抓手，感染的机会自然下降。更有趣的是，原花青素还能改变尿液的酸碱度，使尿液偏向细菌比较不喜欢的微酸环境。这种环境会让细菌难以生长，也更难繁殖。多项临床研究都指出，连续摄取足量的蔓越莓可以明显降低泌尿道感染的发生率，甚至比某些长期预防性使用的抗生素更安全，因为它不会引起抗药性的问题，对肾脏也没有负面负担。蔓越莓的另一个好处是，它能降低草酸钙结石形成的风险。这类结石非常常见，而蔓越莓透过让尿液的性质更偏向不利结晶的环境，能减少草酸与钙互相结合的机会。研究显示，对于有结石体质或家族史的人来说，持续使用纯蔓越莓汁能把结石复发率降低超过1半。这对常年反复跑急诊、跑门诊的族群来说是非常珍贵的预防工具。然而，要运用好蔓越莓，方法非常重要。若你平常喝的是便利商店或餐厅的蔓越莓饮料，那效果恐怕非常有限。
因为多数市售饮品含糖量偏高，甚至加入其他果汁勾调，蔓越莓实际有效成分低得可怜，过量的糖还会增加肾脏负担，反而本末倒置。比较好的方式是选择100%纯蔓越莓汁无糖版本，它喝起来确实比较酸，你可以加入温水稀释或一次少量喝，每天维持固定饮用的习惯。若不喜欢喝，也可以用无糖蔓越莓干果配优格沙拉，营养也不错。只是要记得分量不要过多，一天2汤匙左右就很好。在临床上，我也会提醒那些长期熬夜、跨时区工作的患者，特别是航空从业人员、工程师、轮班者，蔓越莓可能比你想象的更重要。因为作息紊乱会增加全身性的发炎反应，使肾脏承受更多压力。有研究发现，每天补充固定量的蔓越莓原花青素，能让肾损伤的指标下降30%以上。这对生活形态难以调整的人来说，是很实际的辅助方式。讲完第一位守护者，我们接着来谈第二种水果西瓜。在夏天，西瓜是许多人最喜欢的消暑水果，但大部分人不知道的是，它的价值远不止清凉解渴。西瓜有超过90%的含水量，是非常温和又有效的天然利尿食材，能促进身体排出比较多的尿液。当尿量增加，肾脏和整个泌尿系统就像接受了一次温和的大扫除，废物、代谢产物、小的结晶颗粒都更容易被冲刷出去。除了含水量，西瓜真正的亮点在于它富含瓜氨酸。瓜氨酸进入体内后会转变为精氨酸，再被身体用来制造一氧化氮。一氧化氮是血管扩张的重要信使物质，它能让血管壁放松，使血流更顺畅。肾脏是全身血管密度最高的器官之一，过滤工作全都依赖稳定的血流。如果血管僵硬、弹性变差，肾脏会立刻感受到压力，久了就会衰弱。有研究发现，补充瓜氨酸后，血管扩张的能力平均能提升30%以上。你可以把它想成是把老旧水管换成比较有弹性的材质，血液的通行更顺利，肾脏的氧气与养分也会更充足。如果你有高血压、高尿酸或工作压力大，常常处在血管紧绷状态，西瓜就会是很合适的天然食物。甚至有研究指出，把西瓜冰镇后再吃，其中一部分酵素活性会上升，使某些能协助尿酸代谢的成分更容易发挥作用。如果再搭配几根芹菜茎一起吃，芹菜的利尿效果和西瓜刚好互补，对排尿酸效果会更好。不过讲到这里，很多人会担心肾不好是不是不能吃西瓜？西瓜不是含钾量很高吗？这是一个常见的迷思，也是很多患者最大的疑惑。事实上，真正需要严格限制钾的人，是已经进入中晚期肾衰竭或者血钾已经偏高的患者。对大多数肾功能正常或者是早期肾损伤的人来说，适量食用西瓜是安全的。根据食品资料库，西瓜每100克的钾含量其实不算高，比香蕉、蜜枣这类高钾水果低非常多。只要没有医生特别提醒，你完全可以放心吃一份正常分量的西瓜。另外，很多人吃西瓜时会把黑籽全都吐掉，其实有点可惜。烤过的西瓜籽富含植物蛋白、矿物质，甚至保留一定量的精氨酸，是非常健康的零食。你只要把西瓜籽洗干净，用烤箱170度烤10到15分钟，加一点盐或完全不加调味，都很好吃，而且能提供额外的血管保护效果。西瓜属于天然、方便又容易取得的食物，不需要特别加工，只要掌握分量，避免过甜的西瓜冰沙或加工饮品，你就能把它当成肾脏保养的一部分。讲完排毒能力很强的西瓜，我们现在要介绍第3种，也是整个肾脏保护中最关键的一种水果——柠檬。柠檬看起来普通，但它的护肾能力强大到让很多人意想不到。它最重要的成分就是柠檬酸肾结石，其中最常见的类型就是草酸钙结石。两者一旦浓度太高，很容易在尿液中结合，逐渐从细小的晶体变成真正的石头。柠檬酸进入体内后，会和尿液中的钙离子结合，使钙离子不容易与草酸结合，等于从源头抑制结石的生成。临床研究显示，每天喝柠檬水能降低草酸钙饱和度，使结石形成的几率大幅下降。更特别的是，柠檬酸不只是在预防结石，它对于已经存在的小结晶也能发挥一定程度的稳定与溶解作用。当柠檬酸附着在结石表面，它会让原本粗糙、容易黏连的外层变得更平滑。这种被打蜡的效果，让结石不容易越滚越大，也比较容易在排尿的过程中被带走。因此，许多有结石体质的患者，只要维持每天喝柠檬水的习惯，长期下来结石的生成速度会明显减缓，
甚至能避免动手术。临床上也有研究显示，如果在接受体外震波碎石前，先喝一杯新鲜柠檬汁，碎石后结石的排出率会更高。这代表柠檬酸确实有助于让结石变得较脆、较易碎裂。对曾经忍受过结石剧痛的人来说，这是一项非常值得重视的自然疗法辅助方式。如果你的家族有肾结石病史，或基因检测发现自己具有较高风险，例如某些特定基因如 FLCN 相关变异，柠檬更是不可忽略的日常保养工具。甚至连柠檬皮中所含的黄酮类物质也被证实能降低特定族群的结石发生率。只是要注意，柠檬皮表面容易残留农药或蜡，一定要充分清洗或采用冷冻后研磨的方式，才能同时取得皮与果肉的营养。那么柠檬应该怎么吃最能发挥效果？其实不需要复杂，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每天准备1大壶无糖柠檬水，把切片的柠檬放进温凉水里浸泡，一整天慢慢喝水，不要太热，否则会破坏柠檬中的维生素 C 与部分活性物质。也不要加糖，因为太甜的饮料反而会增加肾脏负担。若你愿意，也可以在料理时用柠檬汁取代盐或酱油，不但提味，也能减少钠摄取。到这里，我们已经认识3种能从不同角度支持肾脏健康的水果。蔓越莓负责预防感染，维持尿路顺畅；西瓜协助排毒，改善血流；柠檬则从源头降低结石生成。虽然它们各有优势，但我仍必须提醒大家，这些食物属于助攻，不能取代医疗治疗与正规检查。真正决定肾脏能否长期健康的核心，仍然是生活习惯与整体的身体状态。接着，我想快速总结一套肾脏保护的完整策略，让你能在日常生活中真正落实。第一，补充充足的水分。很多人把喝水当成理所当然的事情，但实际上，多数人一天喝不到真正足量的水。肾脏需要水来协助代谢废物，尿量不足时，毒素浓度就会提高，结晶也更容易累积。一般成人建议一天喝8到10杯水，分段补充，不要等口渴才喝。尤其要避免以饮料代替水，含糖饮品会造成血管负担，也会让肾脏更辛苦。第二，控制盐分与糖分，盐吃的太多会导致血压上升，肾脏微血管承受压力后很容易受损。世界卫生组织建议，一天的钠摄取不应超过2300毫克，换算大概就是1小时盐。而许多外食族往往一天的盐分会不知不觉超过1倍以上。甜食与含糖饮料则会让血糖波动增加，使肾脏微血管退化，加速肾功能下降。第三，摄取适量且高品质的蛋白质。蛋白质虽然是必需营养素，但过度摄取会增加肾脏工作量，特别是红肉加工肉品。较好的选择是鱼肉、鸡胸肉、蛋以及豆腐等植物蛋白。对于肾功能偏弱的人来说，适当减少蛋白摄取量是能延缓肾脏恶化的重要策略。第四，固定运动，每周至少保持150分钟的中等强度活动，例如快走、游泳、骑脚踏车、瑜伽等运动会促进全身循环，使肾脏获得更多氧气与养分，也能降低血压，减少发炎。第五，药物使用必须谨慎。很多患者在肾脏突然恶化前，都不知道自己长期服用的止痛药其实是凶手。非类固醇类止痛药可能会让肾脏血流减少，使过滤能力迅速下降。任何药物一定要在医师或药师指导下使用，不要因为小病小痛就自行买药吃。第六，睡眠与压力管理。睡眠不足或长期处于压力状态，会增加荷尔蒙波动，使肾脏受到的影响不容小觑。每晚至少睡7到9小时，同时适度调整生活步调，对肾脏的长期健康非常关键。最后，也是被最多人忽略的一点，定期检查肾功能。就算你现在自觉健康，也建议每年检查1次肾功能，尤其要看 eGFR 这个指标，它能反映肾脏滤过能力是否下降。越早发现异常，越能避免疾病恶化到晚期才处理。3种水果只是辅助，但真正能守护肾脏的是你每天做的选择。只要愿意从今天开始调整，哪怕只是加1杯水，减少一点盐，少喝1杯手摇，都能让肾脏慢慢恢复轻松。很多患者都是在做出这些小改变后，健康逐渐好转，精神变好，肿胀减少，血压更稳定。肾脏是一个沉默却忠诚的器官，它默默保护了我们这么多年。只要我们愿意花一点心力回头保护它，它就能回应我们更长久的健康。在了解肾脏保养的整体架构后，我想再补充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肾脏的健康并不是一夕间决定，而是累积性的结果。许多人会突然在某次健康检查中
被告知肾功能下降才感到震惊。其实那通常是多年生活习惯与身体负担慢慢累加的结果。肾脏不像心脏不会突然剧烈痛，也不像胃，只要不舒服就会马上告诉你。它的沉默反而让问题更容易被忽略。所以你越早开始保养肾脏，未来能避免的风险就越大。尤其40岁以后，肾脏的过滤能力会随着年龄每年下降，若不加以管理，很容易在50、60岁时累积到明显的健康问题。从今天开始，用蔓越莓保护泌尿道，用西瓜改善血流与排毒，用柠檬降低结石风险，搭配良好作息与适当饮食，能替你的肾脏建立一层稳固的保护网。如果你正好觉得身体容易疲惫、眼皮肿、脚踝肿，或是半夜常常起床上厕所，这些也许都是肾脏在提醒你，我有一点累了，不一定是严重疾病，但代表你需要更加注意水分、饮食与休息，别等到症状明显，身体不堪负荷才来调整，那会让肾脏承受不必要的风险。肾脏的健康不只影响自己，更会影响家人，因为一旦需要洗肾，不只是一个人的难题，而是整个家庭的压力，时间、金钱、照护、情绪都是接踵而来的挑战。因此，投资肾脏健康是能带给自己与家人最实际的安心。你不需要一次做出巨大的改变，只要每天一点点就好。今天多喝一杯水，今天不喝含糖饮料，今天吃饭时少加一点盐，今天饭后走路10分钟，今天给自己一杯柠檬水，这些小步骤累积起来，就能成为守护肾脏的大力量。肾脏是一个忠诚却脆弱的器官，它一直在为你工作，从你出生到现在从不间断。现在也轮到我们好好照顾它，让它能陪伴我们到更久的未来。如果你身边有亲友正在面临肾脏问题，或你知道谁常常吃得太咸，饮料喝太多，工作忙到忘记喝水，也请记得把这段内容分享出去。对一个家庭来说，有时候一个小小的提醒，就能让问题避免恶化。你的分享可能会让某个人避免走上洗肾的艰难道路。祝福大家身体健康，我们下次节目再见。